养护好的铁锅啊，咱试一下它到底有没有不粘锅的效果。很多朋友啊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能不能给我们来一条开锅和铁锅养护的视频。今儿您就来着了，看完这条视频，您不单能学会铁锅如何开锅，包括铁锅如何养护，您家里啊要是有旧铁锅，也可以照我这方法把这铁锅养护好。买回来的新铁锅清洗干净啊，加上凉水，这里边可以加上一些盐，开大火把这水给它烧开。通过这种方法呢，可以将铁锅内壁上的污渍充分的清洗干净。水开呢大概需要2分钟，然后呢咱把这开水倒掉，把锅清洗干净，进行下一步。清洗干净的铁锅呢回到火上，这会儿记住啊，这火千万别开得太冲，小火把这水分烘干。下面最关键的一步啊，就是开始开锅。我们在家里开锅的时候呢，可以选择色拉油，也可以选择肥边肉。如果我们有饮食禁忌的话，可以选用这个牛油，哎，肥边肉下锅，温度千万别太高，用这个肥边肉将这个锅的内壁完全给它擦透，锅呢一定要让它充分的受热均匀。好，我们这个开锅呢基本上就完成了。那如何养护锅呢？每次这锅用完之后啊，清洗完之后，一定您拿一些厨纸，上面呢稍微滴一点油，然后把这锅的内壁涂抹均匀，这样呢是防止铁锅生锈的一个最好方法。锅的外沿一定也要清洗干净，经过反复的使用，它也会形成这种很厚的油渍，这样影响这个锅的受热，影响它的透气性。所以呢，锅我们养护的时候，不单要养护内侧，外侧同样很重要。如果铁锅用过一段时间之后呢，切记啊，这铁锅不能直接像我这种方法开锅，把火打开，把这锅呀给它烧透，里外都给它烧到泛白的颜色，把它自然晾凉，用清水把它里外清洗干净之后，按照我这个方法再开锅，这个铁锅啊依然能够保持如新。